不得不说，法国的松弛感真是绝了。奥运都快开幕了，不仅场馆没建好，还玩起了传统艺能罢工。就算开幕，也是各种奇葩抽象的节目。完了，奥运五环旗还给挂反了。法国给人的印象是什么？敢打敢投降，工作不努力，还时不时搞罢工。但奇怪的是，人家的经济却还不错，军事科技除了美国就属它的军火最好卖，这究竟是为什么？今天秋哥就带大家来了解了解。法国位于欧洲西部，与德国、比利时、卢森堡、瑞士、意大利、摩纳哥、西班牙以及安道尔接壤，国土面积约为55万平方公里，人口约6837万人。法国这个体量放在西欧，那绝对是巨无霸的存在，但它给人的感觉呢，总是那么拉胯，一遇到打仗，投的比谁都快，军事实力呢差到没眼看。然而事实上，法国不仅是军事，其他高科技产业在全世界名列前茅，诞生了空客、达索、阿尔斯通等数得上号的公司，掌握了不少核心技术。比如说核电，因为起步早，技术积累深厚，法国拥有全世界数量最多的核电站，目前还在使用的就58座。我国不少核电站的部分技术就来源于法国，每年靠着出口核电和技术就能赚到超100亿欧。更何况欧洲不少国家开始去工业化，而法国却是少有拥有相对完整工艺体系的国家，它有能力独立建造核航母、核武器等。自从大毛二毛打架后，法国就成了仅次于美国军火卖的最好的。这样的科技水平能让法国不需要投入太多劳动力，就能产生更高的价值和利润。总觉得法国整天摆烂，但人家的经济发展的就是好，人均 GDP 比我国高了3倍还要多，这是为啥？除了是因为军事科技有点东西外，文化输出，法国哪怕在全世界也是数一数二的。虽然他们的文化没有我们5000年那么悠久，但同样底蕴深厚。最关键的是，人家还特会宣传，比如说法餐，成了高端餐饮的代名词，更别说奢侈品了。全世界270家奢侈品品牌，法国就100多家，而且世界前10的奢侈品一半也都是法国的。奢侈品大家都知道，世界各国有钱人的标配。为了彰显自己的地位，对于这些小东西呢，有钱人都不计慷慨解囊，而靠卖奢侈品就给法国带来超25.4%的 GDP， 每年营业额超700亿欧。你很难相信，一个老头居然只靠卖包包香水打败了一众科技大佬，坐上了世界首富的位置。不仅如此，还带来了不少的劳动岗位，而且在很长一段时间里，哪怕是在现在，法国依旧是时尚界的风尚标。别的奢侈品想出道呢，先来法国镀个金再说。所以你会发现，法国人不是在罢工，就是在罢工的路上。但人家美国员工的产值比大英帝国都要高出30%。法国经济会这么发达，就是通过掌握这些高附加值产业的核心技术，掌握话语权，然后以低劳动力的代价获取高额利润。就比如说奢侈品，想买呢只能来他们这儿买，关键是买还有要求，配套买，或者说去买别的奢侈品来证明你有能力买他们家的。当然，这些东西只是法国经济中的一部分，还有一部分呢就得说到非洲。众所周知，非洲资源那是相当丰富，但问题是非洲这么多国家，就没有一个依靠这些资源过上好日子。为啥呢？因为法国可是号称非洲太上皇的，尤其是北非和西非，那些丰富的资源几乎全被法国以超低的价格给垄断收购了。要知道，法国全年的 GDP 也不过才2.94万亿美元，而每年光从非洲获得的利润就高达5000亿美元，而本地人到手的甚至连基本的吃饱穿暖都搞不定。不仅如此，法国还牢牢掌控了非洲金融，不少国家用的钱还叫西非法郎，而且法国的银行存着几十个非洲国家的外汇，拿着这些钱随便搞点投资都能赚得盆满钵满。可以说法国人的生活能这么轻松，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非洲人替他们把活干完了，另一部分就是自己的产业优势。靠着这些优势，法国人的日子过得太美好了，以至于政府想他们起来干点活都不乐意，时不时的就跳出来闹罢工。如今的法国近几年开始有点走下坡路了，在传统行业法国或许还有点优势，但在新能源等高新领域，法国就跟不上脚步。现在的他更多有在吃老本的意思，有点不思进取。尽管这些老本多到依旧几代人都没用完，但现在时代在不断的发生变化，留给法国享受的日子实在是不多了。要是再这样享受下去，一旦真的发生改变，那就不知道法国人是否还能这么悠闲、具有松弛感的享受生活，还是说会勒紧裤腰带努力的罢工抗议呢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，麻烦各位看官用你发财的小手给点赞关注呗，咱们下期再见。